大家好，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由于历史的原因，我国在近现代化之前对于海军的态度其实十分轻视，以至于在面对列强的坚船利炮的时候，清政府几乎毫无还手之力。也正是因此，到了现在，我国政府对于组建海军也变得极为重视。不过事实上也并不是所有国家都需要注重海军的建设的，一些内陆国家由于并不滨海的原因，其实完全没有必要建造自己的海军，但是凡事都有例外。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个执意要组建海军的内陆国家，这个国家就是乌兹别克斯坦。乌兹别克斯坦是人们常说的中亚五国之一，它的经济水平并不算好，尤其是在苏联解体之后就更是如此。然而这个国家虽然是一个内陆国家，但是当地政府却花费了重金购买国外的先进船只，组建了一支海军。这支海军计划停泊在当地唯一的一个内陆咸海当中，可以说乌兹别克斯坦的海军就是为了保卫这片咸海而建造的。然而让人觉得有些无语的是，就在这个国家所购买的海军舰船到货之后，却发现位于它和土库曼斯坦之间的咸海却已经面临即将消失的威胁。到了如今，这片海的面积已经只有原来的一半左右了，这也让当地政府官员感到着急不已。在这种情况下，他们购买的战舰究竟是下海还是继续封存，也成为了一个难题。不过箭在弦上，不得不发，这个国家最终选择让自己的舰船下海，然而情况的恶化却一直在持续。这片海水的水位到了现在仍然在持续降低，而原本停泊在里面的海军战舰也因此不得不搁浅。可以说乌兹别克斯坦这一次海军舰队如今已经不得不面对出师未捷身先死的尴尬命运了。小伙伴们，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件事的呢？好了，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